随便放，对，随便放。哦，那个五月花房就是它五个颜色代表五个种族嘛，是的。那红色它的功能呢，就是刺客啦。那当你要发动刺客的技能的时候呢，就是看你停留下来的那个板块上，你拿几个红色起来。比如说我假如最后停在这边，我拿两颗红色的，我可以杀的范围就是我这个垂直两格内的其中一只的这个米宝，这、就是距离。那我也可以就是杀别人手上已经拿到的米宝一只，反正就只能杀一只。那自己板块上的也可以杀，就是自己的，然后两个范围内的不能算斜的，就是垂直的，想算就是杀掉一个。那它主要功能就是，如果今天那块地可能你临近的地只剩下一个米宝的时候，如果你杀掉它那块地就可以进行，所以还蛮好用。那另外就是因为有的人手上可能会收集白色跟黄色的来加分，那你把它的杀掉，你也可以抢它的分数。啊？杀人家为什么会抢？因为白色跟黄色，就是你手上有白色跟黄色越多，它就会有越多分。长老就是最后结算的时候，你手上有一只是两分。那黄色的官员就是最后结算的时候一直是一分，但是长老他还有一个功用，就是买这个精灵卡，就是精灵卡就是要用钱，然后你买了之后，他有一些功能就是要用长老才能够发的，所以要付长老出来，对，要付长老。那官员的话，算他一直一分，但是在最后结算的时候，如果你的官员是最多的，就可以加二十。应该是说他是多一个，比如说假如今天我是最多的，你们三个都比我少，然后可能我一二三四，那我就可以加到三十。但是如果鱼丸可能跟小练同，就是官员是一样多，然后你最少，那因为我只多你们两个等级，我就是加二十。他是看多你们的多等级几级这样子。那如果你们三个都一样多，那我只多你们一级，那我就只能加十一级。他就是看那个，不是一只哦，是一只等级这样，是可以多的程度了。对，就是看你多级，所以那只黄色的官员就加分的。那绿色的商人就是当你发动商人的能力的时候，就是你可以买那个资源卡。那资源卡的配套就是在这个说明卡上面有写，它就是看套数，有点像十七时代里面抽那个商品卡一样的意思。就是看你几张算一套，然后就会加多少分。那蓝色的是那个建筑师，你如果拿建筑师发动的时候，就是你这个最后停留那个板块上九宫格内的蓝色的地，比如说这一格好了，它九宫格内包含自己三格。那如果我手上停留的时候是拿两个蓝色的，就三乘以二，我就可以拿六块钱。要拿三只起来的时候，你要走的时候，当然你可以从任何一个地方当起点，你走一格要放一只下去，走一格要放一只下去，但是你最后要停的时候，一定要跟你手上的那只颜色要一样。比如说像我刚刚是拿绿色、红色、蓝色，那我现在假如说好，我现在走过来放一只蓝的，这边放一只红的，那我剩一个绿的，但是我周边附近没有绿的可以放就不行，走回去。对，就变成说我可能就是因为我刚拿来，那变成说我可能会变成说先放红的，然后放绿的，然后放蓝的，这样我才有一样的颜色可以放下去。如果没有一样的颜色，或是那一块板块是没有任何一只米宝的，你就不能停在那里。我先走一个就是可以 OK 的，好，比如说我走这样到这边绿色，那一样的颜色我就把它拿起来。那商人的能力就会发动嘛，那我就是买卡，然后就是看要买那个资源卡的，对，拿一张这样子。然后那个如果是你拿最后停留下来的是红色，比如说我这样走到最后放下来是红色，那我就是拿红色起来，那红色就是刺客的功能就发动，那我就是杀，看附近哪里两格，或者杀，就是杀一只，对，就杀一只这样子。棕榈树是三分，然后城堡是五分。最后在结算的时候，如果那块是地是你的，然后它是停留在上面，会加那个棕榈树跟红地。一般的情况下，你只是发动商人的功能买资源卡的时候，它是规定你一定要照顺序从就是那边开始，它不能让你调，它就是照顺序一张一张买。那地板上这个它会有一个三跟一个三分之一的符号，
那就表示说你多付三块钱，那你就可以就是从前面三张让你选一张。哦，三张选一张。然后这个多付六块钱，那你前六张你可以选两张。那一般情况下，如果你只是拿商人来买卡的话，那就只能从最边边开始，照顺序一张一张买这样子。那卡会有功能吗？这一张是奴隶卡，奴隶卡就是除了奴隶卡之外，其他的就是它是一些收藏品，就是商品。对，那收藏品下面那个金色点点越少，就表示这个种类越稀有。那商品卡就是照那个积分说明这边写，就是要凑套啊。就比如说你有九种不一样的一套袜，那就60。那三种不一样的一套，中间跟它像石器时代，对，有点类似石器时代抽商品卡的感觉。对，你也可以好几套，因为如果你重复，你就是要另外算一套新。那地板上面还有一个动作，就是这个，你要走到有这个图案的地板，你才可以用那个长老来买奴隶卡。功能就是除了它可以拿来当长老，就是买精灵卡之外。再就是你要拿刺客杀人的时候，一张奴隶卡也可以当一张刺客，就可以延长你的就是杀人距离。哇，十个刺客全场。然后另外你用建筑师的时候，奴隶卡也可以当建筑师。你如果加了奴隶卡进去，你可能原本两个建筑师，你就加两张奴隶卡变四个建筑师去乘以，你可以拿到钱。所以奴隶卡是很好用的。它只有18张。对，而且很好笑的是，当初最早出版的奴隶卡原本画的是黑奴，但是因为被人权组织抗议，他才改成吹蛇人。所以黑奴版的现在比较难买到，除非有人丢了什么出来。没差吧？那就是地板的功能，然后跟每个种族的功能就大概是这样子啊，其实还蛮简单的。然后在每一回合一开始的时候，我们的顺序是要用竞标的。那就从这边开始，因为第一回合就随便决定顺序，只要第一个是 Eric， 你就决定说你要出多少钱。上面就是你可以出的钱来决定你等一下开始动作的时候顺序是第几个。比如说你出三块，然后鱼丸可能说我要比他先，我出五块。那你可能觉得说啊，我不想出全，出零元。那我最后一个出，我也出零元的情况下，你就会比我挤到后面，变成我比你先。对，那最后就是动作做完之后呢，刚刚第一个动作的就会下一轮就是第一个出价，然后这样以此类推。那结算的时候就是得分的方式，就是会有看你有多少长老、多少官员、有多少地、有多少那个资源卡跟多少精灵卡，因为精灵卡上面那个也是分数。好分。那一开始的钱是50块钱，然后钱是隐藏资讯，所以他翻过来的时候背后是什么？我有帮他支光，没关系，我们会把5块钱跟1块钱分开叠，隐藏资讯。